很多人在睡觉的时候都有打鼾的情况，不过您知道吗？其实鼾声的大小声，还有鼾声的种类，甚至是打鼾的频率，它其实代表的都是不一样的意义。比方说，当我们鼻子过敏的时候，或者是我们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时候，它发出的鼾声听起来是不一样的。您有曾经因为好奇录下自己的打鼾声来听听看吗？不同的鼾声临床意义大不同，比方说声音比较低，节奏很固定，中间几乎没有停顿，可能属于鼻过敏类的无害鼾声。但要是忽大忽小，节奏混乱，代表有部分的呼吸道堵塞，需要留意。要是打鼾突然完全安静，接着大声吸气或者是大声的打鼾，则代表有疾病性的呼吸道塌陷产生。最多的80% 打鼾是软腭的震动，这是软腭低频的。那有时候我们舌头也会，这个是高频的哦。那我们的会厌软骨也会震动，这是中频的。所以不同部位的组织，它发出来有不同的鼾声。所以各位，我们就要有概念，一个人晚上的打鼾是一个交响曲，不是单音。原来打鼾声背后门道真不少，一般民众听不出诀窍。专家说抓2个重点就好：第一，是否忽大忽小；再来，有没有突然中断。而另外，从外观也可以来判断是不是容易打鼾的体质。首先，下颚的长度就很重要。拿出我们的中指、食指跟无名指这至少有个3个指腹。假如我们这样放轻松，我们的下巴到喉咙之间是小于3指腹的话，那就代表我们的下巴可能过于贴近我们的喉咙，也就是下巴是比较后缩或者短的情况，这样就是一个明显的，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的危险的因子或可能性。现代人好好睡一觉已经变成难得的事情，除了打鼾，像是浅眠，醒了就难以入睡，也是常见问题。这个时候晚餐加一点关键的营养素很有帮助。牛奶、鲑鱼、香蕉富含色氨酸，制造褪黑激素；奇异果、核桃、番茄中的镁放松神经。另外，味噌、泡菜有当红的成分 GABA， 可以避免浅眠。容易打鼾、睡眠品质不佳，不妨多补充，用天然的营养打造一夜好眠。8大新闻和平李松元采访报道。民生八方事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